即马行政院正咧筹备要起司法精神病院，这敢有违反国际公约？国家人权委员会伊就邀请各界来讨论。有学者认为讲，个案要按照精神状况和风险来处理，出院了后要安怎转去社区，这才是重点。 2019年，铁路警察李承涵去互姓陈旅客压倒攻击，法官认定被告有思觉失调症，一审判无罪，落尾确定判17年，刑期到就要强制监护5年。到时，这个被告就可能去司法精神病院关。因为这几年司法精神鉴定的刑事案件就几落件，针对精神障碍者未来若去做监护治疗，过程敢有下国际公约，各界拢提出因的看法。 关键是在于我们有没有对他做好的照顾，以及公平的人权对待。障碍者跟非障碍者应该要有相同的权利保障。针对联合国身心障碍者管理公约第13条到第16条，学者认为政府要对司法系统的人，像法官、检察官做人权教育训练，也要保障精神障碍者的自由甲安全，袂当强迫因住院或者是接受治疗。政府也得要有监督的机制。 执行监护处分的时候，除了消极的监视保护之外，最重要的是要有积极的疾病治疗。如果是非自愿的安置在精神卫生机构，否定了当事人对于照护、治疗、住院的能力的话，这样的一个状况就是违反公约的。 因为学者甲公部门拢认同个案的精神状况甲暴力的风险，要分级分流处理，安怎协助因伫咧司法精神病院有高度安全的介护，也互因平安返来到社区，这是重点。记者闵振林、许凯台北报道。